它一样是外单的，它的材质跟手感一样非常的好，我觉得跟上礼拜的长度一样，就是它是属于比较正常版型。那它下摆的话呢是做不修边的，它下摆是这样做不修边，然后领口的话它比较做比较宽一点，所以对棉花糖领口还很友善。然后像贝拉穿的话，我觉得它是可以稍微拉一下斜肩。它的袖子呢是做抛袖，我个人可爱，对它抛袖很可爱，我个人非常喜欢这种版型，因为我觉得你搭宽裤就是三比七的那种感觉。它的长度非常的刚好，很刚好盖住那个臀部跟腹部的地方，不要老是配到这种的好不好？有时候可以稍微这样子，对。然后你们只要选对挺板的下半身，其实这种中短版的上衣会让你看起来更有造型跟更有精神。这种版型真的2L可以穿哦，因为上个礼拜在他们直播有穿另外一款，我觉得它穿超选的，穿起来真的，因为就是肉肉女孩嘛，你们如果腰线位置拉高了，你们真的会看起来比例变得比较好。然后看一下它是外单的，看它里面整个内里这样子质感的滚边包边，然后前面的硬图这样子。不会很硬，然后很厚的胶感，然后它下摆是做不修边，可是看得出来哈，因为它不是卫衣，所以它下面不会有那么多屑屑跟须须。四个颜色，玉婷身上穿的是黑，然后 Kiki 身上的是深灰，有没有？手拿的是浅灰，然后这个深灰，玉婷身上的是黑哦，这样很明显哈，这样看得出来，摆在一起就看得出来。